等他悔改，好不過你雙手放開。有一種固執得不到可取，總擔任偉大角色，連共存無奈，寧願犧牲灌溉沒結果的錯愛。你想歸你想，得不到也等於妄想。原諒又原諒，他可有拍掌？諸多忍讓沒有獎，也沒誰人賣賬。難道你夠正常？某某亦會同樣，他不配做對象。可惜你太善良，他背叛你，偏你沒法睜開眼看真相。純樸就似綿羊，相戀太善良，大多都敗仗。受騙的那個比騙徒更膨脹。